Hello. How are you? 好了。好了。好了。对。太好了，我回来得买一个那个什么。这少很多氟利昂。你说我少了，你添了吗？添了。平常升到80度就 OK 了吧？对，你平时如果说你上班不在这儿，你80度、78也行。80度。78、80也行。它这个应该是内机漏氟利昂。多少钱师傅？里边加外边，里边就不算了，就给个氟利昂就260就行了。260。啊，好吧。我不给你搞价。哈哈，好的。等一下，我转账给你。行，你给我那个电话号码就是。他可能是要，我现在先弄了一个 TD Bank 吧，他可能要 hold 着的，因为我昨天刚弄完房租。要 hold 你几天，但是你看着我给你找完就行了。没事，我绝对相信你。你等我一下啊。要不然我回家写支票。我都可以。我支票拍照片给你。可以，没问题，可以，好的。这样 easy 一点，行，好的。还得好几天过。好的，谢谢啊。走了啊。